一位，好，一位，好像拿着表看，会有一位的这个街头艺展的部分。然后他竟然说，可能你人生巅峰就是又瘦又漂亮，你就会死。你不要去急于去蹭一个人的价值，宇宙会自己帮你安排。你只要是有价值的，宇宙他也会舍不得你跟一堆没价值的混在一起。他一定有喜欢你，我很确定。嗨，现在呢，我正在走在公园的路上，然后非常紧张，因为毕竟这一个的交涉，它其实是有需要看人家要不要给我拍摄，对，而且以前其实就走很 free 的路线，那现在要主动去寻找人，其实是比较尴尬的，对，怎么办？我有点紧张，好像这个变成我个人的勇气课题哦，变勇气课题了。好，然后。刚刚我也有在 IG 有发说，就是会等大家三个小时啊，希望会有人来，好不好？至少让我有一个街头艺展一位，好一位，好像拿着表看，会有一位的这个街头艺展的部分。然后一样就是跟大家讲的，就是一小时，不是一小时，是一题，就是一题的一个街头艺展这样。然后这个是真的我很想做的事情，因为其实我们都知道是做这种身心灵的啊，除了要重回馈以外。它的能量是很容易被拿取的，那能量拿取的时候，我们除了我们常常讲的冥想啊，然后各种疗愈啊、运动这方面，以及一些看书观念的改善以外呢，其实它这一行特别容易忘了初心，这是真的。很多一开始其实跟后面是不一样的，那因为我也是个普通人嘛，没有觉得说自己比较高尚之类的，所以我很怕我自己也会有这样的状态，所以就想说能够那个叫做预防措施，预防这样的状态也会发生这样子，对，所以就大概是这样子。怎么办？我有点不好意思去找人呐、啊。我们来看看有没有谁会跟我眼睛对到呢？看一下哈，看谁跟我眼睛是对到的呢？对，然后如果也有可能我真的太今天太操熟辣了，对，因为我以前就是在原地等，然后并没有要主动去跟别人交涉的。那这一次是需要的，所以很紧张，有可能我又超时，就在那边等待哦，等待那个安娜，等待那个可能感觉好像比较有就是有人主动走过来，这是最好的，这当然最好，但是我就试看看 bro， 怎么办？我好紧张哦，谁是感觉有机会的呢？非常紧张呢。看看齁，谁是可以的呢？来看看，不知道有没有人可以接受拍摄呢？对啊，所以就是在路上走，看看谁好像比较亲切。然后就是如果真的没有的话，就到时候就看，只能用 IG 的方式啊，用 IG 的方式，因为我比较其实蛮尴尬的。我看一下，因为他们好像都在聊天，也想要找那种落单的，比较一个人的，好落单的，然后。让我比较方便询问，这样谁呀、啊？会有人吗？今天会共估吗？我们看哦。好、啊，我们要问什么？你要先吗？好啊。要问什么？占卜事业吧。好。因为现在前三个月还是在做免费的，然后这个月部分已经语音占卜已经做到100多了，然后就是还有一个月的部分。那回馈你觉得不错吗？回馈之后客人给我的越来越多，就是谢谢，或者是说那个老师就是有逐渐疗愈到部分，就各方面都好像有逐渐成长。嗯，就想说就是因为我还在一个免费的部分，他觉得他自己还不够格，所以他就我想想。因为我之前占卜你的时候有指向一件事情，是你是有可能很容易受到客人喜欢的人，你可以去多多观察有没有什么不错的男性的老师哦，你需要男性老师，也许他可以教你恋爱经验。要成为什么样占卜师？圆盘六，男人。哎，老师在看星盘就说你就是要帅，可以有一点奉献哦，因为圆盘六有奉献。奉献的感觉是像是捐点钱，但在合理的范围内，所以你收钱不用太担心，可是你要思考自己在多少的比例当中，你要捐要出去一点，要出，所以是正式的收，就是有收钱收，是像是在心里，这是一个未来做发誓这种感觉会比较，对啊，未来他希望你能够就是收到多少回馈，然后你觉得说哎，对，抓一个比例可以捐一点钱出去，然后你也可以慢慢的之后可以当老师，
教学啊，分享分享钱，分享知识，分享你的所得灵性的东西都是很好的。对，然后你还可以，你在未来甚至还可以帮助别人跨越，不是变龙虾啦，跨越财务课题。你有可能之后是属于以财务型为主的老师哦。你知道每个老师有自己的领域吗？像我这样全才是非常自己讲鼓掌。但是我们以大方向，确实有些人是什么爱情专家，有些人是家庭课题专家，有些人是比较通灵的，每个不一样。你这个是比较很意外，是比较男性的硬派的，然后就是财务的，或是讲的东西比较实际实在的那种，不会很虚，很实际的，所以你才开始也要慢慢有一些老师啊，男性老师啊，给你一些实际的东西。因为我你说我不实际吗？因为我实在说真的，我比较忙，我比较没有办法一对一的带你，我就只能尽量就是让你们回听什么的。你有可能可以去那种一对一拜师，在未来，但是这个不用急，就是你就记住，可以多记住。将来可能有一天突然觉得说更需要。对，可以是有这种拜师，因为我都只能用大家分影片让你们重听这样。对啊，所以你需要你之后是走这个是宇宙希望你的。能量戒指啊，书啊，对啊，然后圆盘六就是让它也跟深度其实有关系。对，然后能够让你自己，你的占卜是不一定是占卜，你搞不好变占星、变中式都有可能，很难讲。但整体而言，他希望是你可以帮助别人，财务、爱情、生活都是平衡的，所以是很实际的这样。就是要实际，不管是怎样，不单单只是在财务上，对，也不单单只是那种灵性的东西，所以你不是走飘的路线。那当然不是要你不接受飘的东西，你还是可以接受，可是你要慢慢的让自己找到自己最适合的样子，好吗？好，你准备好了，复原要疗愈嘛，就是增加自己的疗愈。你要疗愈别人之前，先疗愈自己啊，一定的啊，对不对？然后要有决断力，可能行动力的那个规划再多一点，或是你有时候有一个 idea， 你不要考虑太久，很棒。但说可能你人生巅峰就是又瘦又漂亮，你就会死。然后我就跟他说，说不定哦，我就说人生最美的那一刻就直接挂掉，所以就出棺材了。好，不然我抽，我可快速抽，快速问一下，他适合减肥吗？然后这我们还说胖有什么好处？然后那种胖跟瘦，他抽职业的那个原型卡出说书人，瘦下来的好处是说书人、星星、山脉跟棺材，然后就想是什么？我就很单纯的就抽少了，第一个维持现状，第二个瘦一点点。变超瘦，瘦一点点是谁？可能就变成就是5-7，以健康就是以健康为主，微微瘦一点，健康为主。最瘦可能就45那种40。瘦就是变哇哦，就哇哦那种。可能变45公斤那种哇。其实不用45，以你的身高52就，哦，应该差不多。对，底线。不是底线，我是说好看。你是多想要我前往西方极乐世界？我指的是说，其实现在你的身高52，健康 level 不会太现状非常。我觉得好像可以瘦，因为有老鼠跟星星，你要准备面对你的，可能他觉得你好像越来越胖，所以维持现状的原因是，你根本维持不了，你还会再胖。他只会再胖，他没错，因为他每次都拖我去吃海底捞，吃海底捞不行吗？而且你容易受到情绪影响，会大吃暴饮暴食。哎，对哦，他最近我看他点了，不是花钱就是吃饭，不是花钱就吃饭。他点完外送之后，然后那时候又跑去买春卷。我要把你这一段剪出来。这一段你知道你这个牌，我要给他们看，要秀一下，太好笑。为什么会这样子？飞死老鼠，情绪上星星就会想要大吃啊。小孩跟你点完外送之后，然后你就跑去市场口买春卷，牌就是，然后又去买两杯。维持现状的话，你只会更胖，因为高兴也吃，不高兴也吃，你知道吗？真的。庆功，唯有你的吃才算这么开心，怎么可以不吃？难过也要吃啊，怎么？然后变得开心吃海底捞，不吃开心吃海底捞。我猜有可能是健康瘦，应该会是不错。真的，开心也吃海底捞。哎，健康瘦也全这样死，好像你有点辛苦了，全这样死有点困难哦。本下就出里面了，宝剑死，入侵都是死。哎，信件死的话真的是可以去那个月亮，还是先成仙的啦。然后这个是玫瑰花跟一个古井，我来看看这个哈，很妙哦。路径信件跟月亮，这是健康瘦，其实健康瘦是可以的哦。可是主要是你要留意运动伤害，你可以去运动，但是要留意运动伤害。你运动要慎选，你不要去想说做那种很激烈的，对，那一种波比跳那种，你可能可以从比较瑜伽那一种。可以举杠铃。对，你有可能会有一点点
放心，小心留意。他连走路都快瘦了。揭晓了，揭晓了，瘦下来变阿梅好像比较好，好像最好，不怕皇后，要当女神了。阿梅要说嘿，我要当女神，我要骑士哦，对象都真正要去当仙女的时刻。哎、欸，太阳真的哎，老师说要瘦就只能瘦了。我听宇宙的话，要瘦就直接瘦到嘉轩那样子。戒指要结婚了，结婚了。哇，宇宙敢讲我就敢做，而且轻松，你可以到处去旅游，悠闲。所以瘦下来，钱就变完美了，变完美了，有钱健康，然后身心灵都稳定平衡，有钱。所以真的，哎、欸，我真的不是故意的，你知道吗？哪里有钱？原本皇后立马他进兵了，原本皇后还没钱。勤俭持家，摩羯座。对呀、啊，而且皇后在好奇，原本皇后的钱到底是不是自己赚？哎、欸，不一定，但是有钱嘛，你不要管他是不是自己赚的。哦，没事。可是你在当下是不知道的，你觉得你可以，哦、其实你不行。就很像啊，我再举一个例子，你应该懂。布偶猫很耐痛，你还不说布偶猫，你养布偶猫要注意，它因为它很耐痛，所以它可能受伤不知道。等你发现的时候，它可能已经要截肢了。就我们有时候会有这个状况，做这样吗？我们要干嘛？我想要算一下我最近有什么课题，课怎么解？课题，我又在低潮期最近。你为什么有课题？好，来看，来摸这个可爱的，好可爱的鸟。我今天就是没事了，找事干。啊、所以我才一直没开始，因为我一直看到比我厉害的人，我就觉得我凭什么我会这样、啊？你有病哎、欸，不行！这样的心态，就算你出道，你很容易得忧郁症。对啊，你出道前就是这样子，你出道后你会得忧郁症。就算你红，你也可以得忧郁症，因为你会发现有人哦比你更好，比你更轻松。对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就觉得我现在过了这一炮，我应该就可以了。好了，你的潜意识里面，投机取巧，你就是觉得这一行不投机取巧是不会红的。这不代表你一定会投机取巧，可是你本身这样认定的时候，他就是要么你就真的投机取巧，要么你就会有负面的想法，是反正我不投机取巧，我应该不会红吧？你就会先天觉得自己被拒绝，也可能会讲一些比较安全的话，少做卑巴，就是不要宿命论，不要跟性、权力、金钱低头。我讲卑巴就是一个很，一直是很宿命的。你知道超常被潜规则的女艺人都会在我中说到卑巴。这不是你一定会这么做，但他直接跟你讲，你不要接受潜规则，对你是不好的。嗯，其实，在我的经验，潜规则是看运气耶。有些客人抽潜规则，结果超好的。有些人干白睡耶。那你可能暂时不要，以后我不知道。这不是好的思维，对你而言，好的思维是你乐于接受各种无聊的工作，因为叫皇帝，所以真的叫你做最近的你，以前的你，我不知道。你至少有一个很大的成长，真的要你做重复的活，你愿意做了。因为有些人心性不定嘛，像我以前你要做重复活，我做不了。你现在好像是可以，可以做重复的，可能有点无聊，但是对你是有帮助的事情。然后也可以接受一些合理范围的合作，嗯，这不错。然后多做保健酒逆位，所以当然就自信心嘛，自信心的提升，嗯，自信心提升是必须要。然后这个是一个过程，命运之轮，圆盘二，短期结果，短期哦，短期也没有多，大概半年三个月的，短期结果会有一点小成果，但不会到很大的。圆盘二就是小小的，嗯。然后命运之轮中间当中，如果你不要小看，你好，你搞不好，你只要愿意在这三个月之内做一点积极性的行为啊，可能会有意想不到的小伯乐。我不敢说大伯乐，因为这个圆满二不是大伯乐，但是会有一个小伯乐，它会是一个重要的，对一个支持，会让你有一个不敢说代表作，但至少是让你被看见的一个小小的帮忙。嗯，所以你可以这么做。你现在有经纪公司吗？嗯。有任何伯乐出现吗？你感觉？我觉得好像要有了。我为什么会遇到他？那你们互动多吗？哦。然后我就想说，就很想去见他，他每天都去那个便利店。那你觉得他跟你互动，他在撩你？哎、欸，我不知道哎、欸。嗯，好奇怪的人啊、哦！奇怪的人。我会每天都去见他。反正也方便，每天都要买东西。对、啊。好，我们来看看，你真的觉得他是爷？你是这种你知道？然后，可是你还是觉得你知道你为什么会喜欢他吗？至少你现在这一刻，他有一个特质会让你，我不管他平常表现怎么样。他有一个特质，让你觉得你好像可以依赖他，对不对？你知道为什么？因为这一张，那这一张也有这个特质。他虽然会很卡很龟，可是你就是觉得好像有一种值得信任，某一种地方你会有依赖他的感觉。他会，因为你可能现在正在一个人生有点迷惘的事情，对，因为整个大环境，啊，有没有这一代的年轻人都是很辛苦，都是会很迷惘，加上现在疫情又更严重，所以是迷惘。他们突然就觉得他有一种好像。很值得信任，某一块，至少某一块，
他，我们看他，他一定有喜欢你，我很确定。不管他穷不穷，他对钱是没有安全感，或是未来自己的人生未来。哦哦，蛇，别罗曼，蛇哦，很妙哦，一个袋鼠要干嘛？哎，你要这样播？一个袋鼠，所以他自己哦，对于自己的未来的方向都还在寻找。还在寻找了，然后你去问他，他内心的东西他都不会讲。自己的生活有很多负担，看综合，哎，你应该不是幻想自作多情，因为这个是没有骗人嘛，这个是那个没关系，他还是会想要跟你有所互动，可是是慢的，他是慢的，也是刚才都有那个圆盘，你可以聊身心灵，聊身心灵，聊钱，可是不是嫌他没钱哦。那个聊钱的感觉是用有趣的方式，哎，你会想投资吗？或什么类似那一种，逛街，可以约他去逛街，看他要不要，问问看。就哎，我对台湾都不熟，为什么他学很烂的腔？对我学得很烂。你没有哪边可以出去玩的？我想有时候想要出去玩什么的。那如果说刚好叶小姐跟我说要带你去，那就好啊。那如果没有，他给你一些连结也好，那帮你推荐哪边，然后哪边可以玩这样子，好吗？好，那这个是一个整个是。所以整个一个风格来讲的话，就是你要稍微留意，你去聊的时候不要展露出你很伤心的感觉，大方落落大方，然后全王逆位了，所以也不要让他感觉就是你好像瞧不起他，或是你很强势，就是这样，这个不要有。天秤四者逆位嘛，所以我觉得可以聊一点年轻的话题，逛街啊、潮流啊，或者什么出去玩。身心灵看你敢不敢聊，我觉得你在学塔罗，我要不要练习一下？哎。你敢不敢？不敢。你要练习一下。好，我给你抽最后那个了，宇宙的那个一个疗愈，不管是爱情或是学业上面的，就是你要有一个比较积极的行动，他才会有动静，不然他不会，就是不管是感情或是各方面，他会停住。所以你自己可以有一点不一样的小行动，不用到很大，不用把自己弄得很不舒服，就在一个舒服的情况下面，你做一点点跟以往不同的方式，比如说，哎，今天我真来一个高马尾，就是做一点。那这个至少不尴尬，你绑个高马尾看看，你就绑高马尾的东西，然后就很搭大落落大方说，哎，最近怎么样？就这样很单纯，也活泼一点，但是是自己舒服的。可是我觉得高马尾值得一试，因为它不是一个特别困难的东西，值得一试，然后也没有什么会踩人，对吧？高马尾，然后偶尔穿一点点这一种比较亮眼一点颜色的感觉，换一点风，多多认识的这样子，然后早一天不要戴眼镜。虽然你戴眼镜也好看，可是就是换个风格，偶尔你不用每天来一点点颜色，高马尾，然后戴个隐形眼镜，好不好？好，好，我等你好消息，好，再跟我讲。谢谢你，谢谢老师，谢谢，还要跟我讲哦，好，好，谢谢，还要再活泼一点，对你的学业有帮助。谢谢你，看到你很开心，心情舒畅了，好的，真的，谢谢老师，谢谢老师，好，还要报名，每次疫情还要报名。我们下次见，下次见，拜拜，拜拜。好，那你是可以露脸还是不可以？可以的，当然可以。哦，太棒了，太棒了。而且今天这个很漂亮，很漂亮。没有，平常都这样，没有特别谁的。非常好，平常就那么正，平常就那么正。对啊，平常都这样了。对，那我们要怎么样？可以拍到吗？可以啊，可以啊。那要坐到这一点，好。对啊，我们要占卜什么？占卜什么？对啊，工作。就不是很顺，然后我现在我在打工哎，然后工作不是很顺，然后甚至我又是学生，然后有很多事想做，可是又没有钱，就是我就在这两个之间，就是不知道怎么办。有时候没钱有两种啊，一种是他就是运气不好，那有一种人运气其实不是在差的，不是在一个天运很差的状态，却没有特别有钱的时候，是这个时期不是要你学习钱的。是让你学习别人要脸脸那个脸，我就硬要啊，就硬要，就是硬。他这个感觉是要你去寻找自己喜欢的工作，去磨练自己要的工作，甚至反正你会绕了远路。有时候我们某一个时期，宇宙会跟你说以钱为导向，叫你更务实一点啊，省一点啊，存钱。可是你这个牌现在是以你的未来梦想为导向，所以钱不是一个在当下立即要去考虑的。甚至我讲这言论有点恐怖，等等我再做这个确认，等一下我再做确认，甚至是你有点点小，我这样有点恐怖，有点小负债都还可以。可是那种负债不是说是没有规划的，因为我要乱花钱，而是说你只要确定这是你要做的梦想，一点点小小的跟人家借一点钱其实是可以。有点凶哦，这个牌，对。然后你想做的事很多，你可能得要选出两个
可能不能三个四个都要，不能全拿，哎哎，不怕痛，贪心。你有看那个进阶剧的，比如说我们要懂得放弃才会获得更多，那不是说你现在放弃的东西不是你的，可能是现阶段，就比如我只是举例啊，我可能想当，你可能想当作家，你会想当设计师，你想当艺人，你想当占卜师，那也有可能现在就是叫你先两个，然后这两个稳了之后，后面会自然就帮你衔接上，然后你就是一个全才的。所以有时候他有这个，他是有这样的状态，需要你选现阶段你最能做务实，最能够马上做起来的，先稳定一下，稳一点，实现你的承诺。就是我们对梦想的承诺，不是只有追求而已，有时候我愿意等待，哎，这也是一个考验。追求大家都觉得有热情，可是有时候他是需要等待，就比如说。我们把爱情或关系各方面都是，有时候该等的还是要忍耐，这也是一个对于自己梦想的承诺，还是要一步一步的。对啊，希望你成为稳定，这是很稳定的吧？穿一下，好不好？有一些要研究植物影片，影片你要做影片吗？我之前想录 podcast， 可以哦。对。然后你刚才讲的表演系列好像可以在很前面的顺序，你刚才是不是讲表演？对啊。表演很前面，因为他跟还是要年轻一点。对，他很现实啊。年轻，就算你是一个创意的东西，年轻总是好。我们要干嘛？哦，我想问，就是要不要离开现在这份工作？哦，一个，这是你的现况。嗯，教皇。哦，整体是好牌，真的真的，你的状态是 OK 的。然后再来这个是多做宝剑皇后，一个大方向来讲，这一题是要离职不离职嘛？虽然等等可能会有其他讯息，但是我不会离开这个主题。你不想帮公司减，那你自己帮别人减，有收钱的，哎，那等于是就算继续做也是可以的，对吧？对，你会有动力啊，就会觉得哎，至少我不是帮公司，我就不想。对啊，对啊，又没有后援。对啊，那少做月亮，我会觉得有一种日夜颠倒，你可以去兼差，可以去干嘛都可以，但是不要有那一种。就是没有去顾好自己的健康管理，不然会有一种你把你自己过度高估你自己的体力了，反而会有可能一些健康上面的疑虑。然后还有就是过度乐观的去做评判，就是你要用务实的角度去评判你的现况，你可以换或不换，又或者是有没有什么时间表，因为这个时候会怕说是用一种我们说乐观是好事，吸引力法则是你要相信，对不对？可是大家往往忽略到吸引力法则，除了相信以外，你也要去做计划，能够一步步往前。因为有些人是太乐观，然后可是却没有出那种很好的计划。好，然后就要揭晓，继续做的话，接案，先开始接，然后你自己觉得稳了，我会出去，我要走，好像还是先撑，因为可能是跟经济有关。我认为应该就是很单纯的是经济因素。然后这个是离开命运之轮，变化性很大，变动很大哦。因为你还有需要做学习，所以如果你先直接断追，你别的工作，你变成说你后来你要接不上，你要接不上，然后或者是你找到工作可能更烂，然后这第一点，或者是好你要接案的时候，有时候我们接案自己会有需要先投一点东西，你还很懂。对啊，投一点东西，对，或者一剪一剪，你发现你有可能还想去学更厉害的，或是一些软体其实也不便宜，那你会发现很紧，反而让你停滞，对啊，所以有点要你撑一下下。离职的话，这个时候金发女子，我会觉得说会有一种飘荡荡的感觉，这个牌我就会看情况。这时候金发女子就是对，你会觉得你获得了自由，很开心，可是她却有一种不够明确，对未来不明确，但是只有确定你当下觉得很开心。对，然后重新考虑哦，留心讯号，再不久的将来，再等等，再等一下。